最近挖到的颜值天花板铝坨坨就是这款 SpaceTimes 65。整机全铝 CNC 一体成型，电泳工艺摸起来温润丝不硌手，非常有设计细节。无论是右下角的名牌，还是两侧的内嵌设计，量产的价格带来客制化的体验。Gasket 结构内部有一定下沉空间，手感软弹不正手。我这把选择的是43克触发的段落轴，还有其他配置轴体可选，当然也支持全键热插拔，个性 DIY。下灯位 RGB 灯效，内置4000毫安电池，小身材大能量，告别续航烦恼。3模无线支持 VIA 全键自定义，苹果设备完美兼容。打字音也是非常的好听，不论是颜值还是实用性，通通在线。SpaceTimes 65，好喜欢它带来的桌面氛围感。